承襲意大利歌劇院 Opera 揚聲器一貫高貴典雅風格嘅 Quinta V2，屬於廠方最新發表 Classica V2 系列嘅大當家。每隻體重高達39kg 嘅聲箱，採用高效率低音反射式規劃，中央部分鋪咗一層啞黑色嘅人造皮。至於透過聲學軟件進行無數次模擬測試，可以改善血象同埋聲音折射嘅左右側板呢，將會提供啡色木紋同埋水泥灰兩種唔同嘅色調。聲箱底部同樣裝有黑色抗戰式精鋼製底座，仲可以配合埋專用釘腳使用，進一步加強聲箱嘅穩定度。擁有91dB 輸入靈敏度嘅 Quinta V2，採用3路4單元分音設計，當中包括搭載雙磁鐵回路結構嘅 26mm 半球形絲膜高音。至於配備特殊塗層嘅 150mm 圓錐形中音，震盤就用咗高光性玻璃纖維生產。低音部分呢，就交由兩隻擁有超低失真特性、搭載 180mm 直徑黑色鋁合金震盤嘅長衝程單元，配合由德國 Mundorf 薄膜電容度身訂製嘅電感線圈，同埋由大量細數值 Vichy 金屬微電阻器並接而成嘅發燒級分音系統，全面將丹麥 Scanspeed 按照 Opera 設計團隊要求特別生產嘅單元組合優點發揮得淋漓盡致。如果大家想知道 Opera Quinta V2 嘅真正實力有幾厲害，歡迎致電 Hi-Fi Gallery 影音科技安排預約試音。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次見。